整夜，我的爱溢出就像雨水。人工雪花砸重本，直接聘真人铲雪，杰伦宇宙最狂的是他。我是歌手黑伦，我再次请你出战。又一位靠模仿周杰伦走红的抖音百万网红黑伦，走红主打歌《搁浅》从机场唱到鸡舍，读完了以来，当然不能少了经典人工雪花场景。除了靠着永远读不完的依赖成功蹭出超高流量，黑伦竟然还跟连锁 Lifehouse 合作办起中国巡演，海报上头衔甚至写着大陆第一杰伦。现场依旧嗨翻天，大批歌迷到场支持，好评不断，还出现顺口溜，不是杰伦听不起，而是黑伦更有性价比。黑伦唱得深情，还不忘跟观众互动。仔细看票价，座位越远反而越贵，最高价高达3888人民币，大约新台币17400元。网友解释，全是因为越远反而越像。我给你的爱是的心愿，真是买的舍不得你的边缘。现在杰伦成为商机，从周伦饼的鸡蛋灌饼，到周口杰伦的饮料代言，再到黑伦的中国巡演，周杰伦风潮越来越夸张，持续席卷中国。三立新闻刘觉宇报道。